乘风破浪，昔日战友合体了。Jessica 现身王心凌演唱会，两人一起带来《神曲爱你》，全场惊喜发出震耳欲聋的尖叫声。演唱会前一晚，网上曾流出 Jessica 将担任演唱会嘉宾的消息，果不其然，她隔天现身演唱会舞台，两人以学院风造型亮相，唱跳《爱你》，青春洋溢。可惜之后没有聊天互动。 Jessica 唱完就离开舞台，四分钟的演出让人意犹未尽。通过节目结缘之后，仍保持紧密联系，两人的神仙友情令人称羡。而且 Jessica 已经很久没在公开场合表演，日后若有音乐上的计划，希望她能叫上王心凌。好姐妹合作，应该会有一加一大于二的效果呀。